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这条视频是为了我们基地260多只狗狗筹集粮食的一条视频。眼看就快过年了，2025年即将结束，迎来新的一年2026年。但是在过年期间呢，就是快递跟物流会停用，所以呢，就是每年提前都会准备个几吨狗粮，就是给我们这些狗狗们吃，以免就是到过年那几天就是它们断粮。然后没办法了，今年也是比较难的一年，一直都很难。每天赚的呢只够狗狗们一天吃的费用，其余的根本不够。所以呢，就是这几天我会给狗狗们筹集一些狗粮，大家捐的狗粮以及大家捐的款，我保证会全部用在狗狗身上。然后大家捐的款呢，我会直接去从厂家买狗粮，因为我买狗粮的话，可能比大家要便宜一点，因为咱们跟厂家是常年合作，一说是救助流浪狗，也许10块钱一斤的狗粮，但是我买呢就是7块钱一斤，大家买呢就要10块钱一斤，因为我是直接跟厂家合作的。所以希望大家信任小徐的，这6年来相信小徐的，就是可以一起帮助这些毛孩子们。大家买狗粮也可以，捐款也可以，到最后我会全部公布出来。然后反正还有1个多月吧，1个多月我就是今天提前给他们凑一下，万一到时候真的没办法，真是一滴粮都凑不到了。现在狗狗们每天吃喝，基本就是我2个小时的直播吧，2个小时直播能给狗狗们赚一天的吃的费用，然后狗狗们吃基本上就用不着操心了。今年捐款也是寥寥无几，视频播放量也不是很好，所以呢，只能在过年之前。然后2025年最后一次就是请求大家的帮助，谢谢，希望大家能一起帮助这260多只狗狗。接下来我带大家参观一下咱们基地所有的狗狗，谢谢大家。就是希望在过年之前能给他们多筹一些食物，也不敢说筹太多吧，至少筹个3、4吨，筹上3吨6千斤，给他们准备上1个月的粮食，这样他们也不用发愁了。我自己一个人是真没能力买了。一点点能力都没了，然后又是救狗什么的，大家都说救那只瘫痪的狗怎么样，其实救那只瘫痪的狗前后可能我还得自己搭几千块钱费用进去，因为他现在还在医院呢，然后现在呢炎症啊尿血啊好一点了，但是后续治疗啊也要很多费用，所以说到处都是花钱的。狗粮呢真的是没办法自己囤积了，所以就是在直播间希望大家能够帮助一下，然后或者视频里面大家哪怕是捐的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也好，我全部会登记下来，到最后一起就是给狗狗们买狗粮，然后咱们到时候定一个时间，一下子让厂家直接搞一辆大车给咱们把狗粮送上家。这就是咱们家园这个区域的狗狗，我带大家参观一下所有的狗狗吧。哎呀，太冷了，实在是，看看那狗狗们的冰，给他们反正有时候上午有太阳的时候会给他们倒点开水，倒出来开水到下午就结成冰了，下午就不是开水了，就完完全全结成冰了。大王你怎么老抓我手啊？嘿，你看大寿的孩子在那干嘛呢？他那看呢，大寿的孩子。然后咱们把所有狗狗都参观一下，这些食物呢也是为咱们这些狗狗所筹集的食物。信得过小徐的，感觉小徐真实的，可以给狗狗们买上一点。红红、洋洋、红红，还有黑狼呢。院里面大王他们有时候会进这个屋子，然后咱们再去看看黑狼。这生路兜兜转转，这一生的相约。剁的手疼，我今天直播都是在屋子里面直播的，所以自我介绍我在屋子里面录的，外面太冷了，手机都给冻关机了。一过了冬日之后，山西这边的天气超级冷，巨冷无比，看看那水冻的。这在有太阳的时候会给他们加点那个热水，最后就冻成那个样子了。看，黑狼，好久不见，多多，威龙，丽丽，咱们都看看吧，给大家看看这些狗狗们的生活，真不真实就完了。看看这些小家伙们，
纷纷叠叠，我行我素，小状元，你在舞狮呢，小状元啊？纷纷叠叠，看看他们，冷啊！给他们把门都开了，他们可以自己回屋子，因为实在是太冷了，这天气。不开屋子的门扛不住呀，真扛不住呀！在外面真的是巨冷无比的那种。看大圣的两孩子跟小状元作伴，战神，圈圈战神，大战神，大脸战神，小圈圈。圈圈，眼睛给你修一修哈。来看看给大家，看看这些孩子们，福宝、大顺儿、重生、重生。看看这些孩子们，打打闹闹的，有的狗狗你看都不愿意出来，太冷了。有些狗狗躲在屋子里都不愿意出来，狗都不愿意干的事儿我在干，狗都不愿意出来卖冻肉，然后我在外面卖冻肉。哎，忽然发现不如狗啊！每天狗都舍不得出来，在屋子里面躲着。我每天还得出来干活赚钱。哎，忽然发现我活的还不如你们呢。这屋子里面超暖和，我跟你们说，这屋子里面温度超暖和。因为这里的是地暖，下面狗狗都是地暖，然后上面是偏暖，挂在墙上的暖气不如挂在地下的暖气热，所以下面屋子很暖和，很暖和，干净吧？吵什么呢？造反！吵架！吵架结果！一群小霸王！真是一群小霸王！烧的锅炉那边，我直接过去吧。好了，这条视频就为我们狗狗们筹一些吃的吧，感觉真实的，确确实实狗狗们幸福的。杀它了，跑了，大家可以给买上一点，忘关门了。谢谢大家。